27号遭大货车撞击翻车的产妇呢，到目前昏迷指数依旧只有3。她丈夫为了唤醒爱妻，在她的手掌心下写下了“爱”跟“力”两个字。妻子就好像是有感应一样流下眼泪，而丈夫呢，还带了妻子最爱的交响乐在加护病房播放，还有香水，希望用熟悉的气味跟声音唤醒爱妻，奇迹出现。做完脑部检查，聂先生寸步不离，跟在妻子身边，赶紧将爱妻推进加护病房。对，跟爱，对，就希望说他能够感受到大家对他的关注。为了唤醒爱妻，聂先生就像这样在手掌心上写下“力”与“爱”两个字，希望以力量与大家的爱让奇迹发生。我们就是有曾经有看他掉眼泪，但是我们真的也不能确认说他是不是。因为这样子，拿着地藏王经，原本没有宗教信仰的聂先生，为了爱妻，不管什么宗教都愿意一试。这里就是大家都在等待你，那你现在有得到这么多的帮助，这么多的精神的力量、信念的力量，我相信你应该感觉得到。妻子昏迷指数仍然只有3，还用录音笔录下大家的祝福，聂先生一丝希望都不愿意放弃。我们两个都很喜欢的一个香味，我就把它带过来，然后喷在他身上，这样的肺部有比较改善了，但是小孩的血压还是不稳定，所以还是在观察当中。母子俩与死神搏斗，妈妈脑缺氧严重，情况不乐观，小 baby 不时会睁开眼，让家属信心大增。聂先生表示，母子俩少一个就不完整。网友将照片po上脸书，短短2天，超过2000人集气加油。聂先生用音乐、香水深深呼唤，希望爱妻能像邵小玲一样奇迹苏醒。中学联家新闻就 SNG 小组台中采访报道。